2004年7月初3，辽宁海城大悲寺僧众夏安居佛妻起妻上庙下香法师开示。我们应该是不是生命的应该什么生命闹，所以说要打念佛起，打念佛起就是这样，大家努力办到，而且把生死挂在眉间，挂在心头上，时时念到生死，不能懈怠，而且呢要克去取证，所以说我们要打念佛起，这个念佛起对我们也是很殊胜的，因为我们福德因缘有时候不具足，而佛开了大慈悲让我们能够有念佛法门，使我们能够早得解脱，不是说死就是解脱，而且活着就要了断生死，看到生死观看生死而了断生死，这个很重要所以我们要活着要做主我们死了才能做主，佛都不做主，我们死了就不能做主了所以说我们打念佛起就是要活着做主，将来有那一天往生的时候我们能做主所以说这是我们了断生死的很重要的一关我们都知道生死是无常的因这个四大假合随时都可以消散因缘了了它就消散了，所以说我们赶紧做准备不能混日子不能懒惰不能松散所以说我们应该努力那从哪去做呢？那我们从念佛开始，念持念持，念一句佛就在了断生死上下功夫所以说我们要恳恳切切的去念佛念佛的目的同时也是克服我们的色蕴因为我们有了色蕴就有了见惑所以说我们这个色蕴要克服不掉了断生死就没有办法，所以说我们念佛的时候一定要恳恳切切的，不要考虑自己的这个环境地点示范所有的色相我们都应该空掉那我们用什么来空？我们就恳恳切切的念佛来空还有受音我们的感受我们困了需要休息了累了疼了这都是我们受音受音不可不掉你的生死不能了所以说受音对我们在念佛期间大期间是很重要一关有时候疲劳了嗓子哑了等等现象有时候念不出声了很多的现象都是我们在受蕴起在受报而且我们没有克服受蕴所以说我们有很多的想法说有了想法就有了响应所以说受想行识都在这里所以说我们这个心呢平时在行运里就是匆匆忙忙一会儿动一会儿想的动一会儿想的细一会儿有这种想法一会儿那种想法这就是行运在起作用行运在起作用不断的变迁但是呢总是不断的妄想不断的重复这就是行运所以说我们必须一心念佛一心念佛就是把行运要克服掉不守着它跑不让它变化不让变化那行运逐渐就降低了就不再去像野马一样像那个风一样像光一样不断的变化它就逐渐的就老实了像水似的逐渐的趋向平静一旦趋向平静了那五蕴就破了一旦破了我们的生死就了断了所以说这个是我们大事
啊，我们出家就是为了了顿生死啊来努力的啊，了顿生死你就是在度众生啊，就在度众生。什么是众生？那五蕴就是众生啊，我们一定要克服啊，也就是克服在受想行识，也就看克服我们的毛病和习气啊，这是我们应该知道和努力的。所以说念佛是最殊胜的法门，就通过一心念佛，而且踏踏实实的恳恳切切的念佛，来给我们创造了了断生死的机会啊，生死机会。所以说我们在节下期间啊，两个多月的精进报恩道啊，学习控制我们的一些行为，而达到了我们心里逐渐的清净。这时候就是啊，边框边楼啊，就在受口上，哎，我们应该去努力啊。所以说，不要分别是念佛啊好和坏，念佛是很殊胜的啊，因为它是进入净土的啊一个非常殊胜的法门啊。所以说，我们一定要珍惜啊，念一句佛就有一句成佛的正念啊，因为。啊，一旦进入种子时恳恳切切的啊，但你散心念佛，那确实不得力。如果恳恳切切，就有啊，可能啊，这一下就开悟啊，了断生死，也有可能种下了开悟的因缘。一旦因缘成熟了，这个种子就爆发出来啊，这不可思议了啊！不管是什么时候爆发啊？是我们现在是爆发，还是将来爆发，或临终爆发，它都给我们了断生死上啊种下了这个正因啊，所以说是非常殊胜的。就是说我们修行中啊，每一点每一滴都不要放松，每一不管是念佛也好，参禅也好，还是诵咒也好，都要恳恳切切地把它拿下来。哎，这才是圆满的完成一个修行，完成我们的人生啊，这才行啊，就不能有半点的懈怠和其他想法。有了其他的想法，都是我们在受骗啊。等我们明白的时候，我们已经晚了，因缘已经过去了啊。所以说，我们要有一个依教奉行的心啊，要奉行。既然不管是啊哪个法门，我们都要认真去学，认真去做啊，而这样不失去机会啊。等我们明白，事情早就完了啊。俗话说，就是已经晚三秋了啊，再想起只能是增加后悔啊，增加后悔啊。你混合到天破了也没有用啊，它终归是过去了啊。所以我们抓住每分钟啊，每秒钟的时间来了断生死，我们抓住每个起心动念来了脱生死，千万不要考虑我们在哪个法门上啊，只要是能修行，而且我们就应该努力啊，不去计较这件事啊，而且升起大欢喜啊。那佛既然说了念佛法门啊，就是必然有他的殊胜的道理，而且呢是我们最大的方便啊。那给我们最大方便你都不要，那你要呢，是不是？哎，我们就赶紧的抓住啊这个法船，是我们才能脱离苦海。哎，你法船都抓不住啊，你想渡苦海怎么渡啊？是不是？哎，你见这个不接受，见那个你也会失去。哎，只有我们个个接受，我们才能够圆满的啊抓住啊这个了脱生死的法船，哎，才会能到彼岸。有一念排斥之心，或者一念懈怠之心，你就哪个你也抓不住，因为他们是一体的，并不是两个啊。所以说，我们千万在这里一定要有正念啊，正念，正念就是我们恳恳切切的、脚踏实地的，哎。去修行啊，去把念佛心打好啊，这是我们应该做的事情啊，大家应该去努力啊。
就是讲这个事情啊，还有一个分配原因的问题啊，这个麻烦。我们呢分成两组啊，所以大家呢一定要团结，一定要愉愉快快啊，愉愉快快，这是我们很重要的啊。达奇给我们提供这么好的书生方面，底下的居士啊有这么样的努力呼吸啊啊，确实做得很好啊，是我们这个啊整个结下很快就圆满了啊。先讲到这，下面呢就正式开始了，是吧？2004年7月初10，辽宁海城大悲寺僧众夏安居佛期结期，上庙夏祥法师开示。这个期啊，大家都很精心的办道，而且呢都非常主动啊。另外呢，特别是啊，个人呢，有的很严格的要求自己。而且呢，带着病苦啊，带着身体种种的不适，而且去参加这个佛期啊，都在努力，这个确实令人感动啊。不管啊年龄大的啊，还是岁数小的，确实长得不错啊，大家都一直称赞。念佛期啊，对我们来讲啊，并不生疏啊。虽然我们打的不多，但是我们啊，经常的啊去念佛啊，特别是在这个结下安居啊，眼看结束的时候，我们能够集中7天7夜来念佛，确实很殊胜啊，令您升起啊极大的欢喜。这个确实很好啊，因为我们修行了若生死啊，必须要控制我们的身口意啊，我们的身口意啊想要控制啊，那你必须得借助佛的方便法啊，特别是念佛法是最殊胜的啊，有不断的念佛啊，不断的精进，使我们身口意得到控制啊，而且我们的妄想在啊一句阿弥陀佛号下啊逐渐减少啊，这是很难得的啊。所以说我们的身口意啊，必须啊能够要控制，因为只有控制身口意，我们才能啊修佛啊成佛啊。我们怎么样去修佛成佛，就是我们要达到啊一个无心道人啊，无心道人。无心道人啊，就是把一切妄想全要断灭掉啊，就是念佛法门啊，这个念佛的方法是我们啊最殊胜的方法之一。通过我们期间的企业的努力，大家都有很多的感受啊，是啊一个我们很好的修行的经验和开端啊。所以说我们平时一定要摄住心啊，要不断的把我们所有的行为都要变成啊这个无心啊，把念佛也是这样子啊。通过念佛法门啊，把我们的心和妄想啊彻底的这个灭掉，这样我们才会有开悟的机会啊。开悟啊，你必须得把妄想心啊摄住，你才有这个。通过我们这次答气啊，我们也看出了大伙啊，大家精心办道了，而且不怕啊疲劳啊，能够这样去修行，确实是值得称赞啊。因为历代祖师啊都是这样努力的
都是不怕苦啊，不怕累啊，而且呢，他们在降服啊这个病魔啊，降服困魔。特别我们这个佛系啊，就更殊胜，而每天呢都一顿饭，而且大家呢有的有病连药也不用啊，就这么样静静，这都是成佛的啊开悟的因缘啊，确实值得赞叹。我们呢通过这也看出了啊，我们不管是静也好，禅啊都可以修啊，应该是五种平等的啊，这样的心啊才真正符合净土，也符合佛的本意啊，我们都要称赞啊，五种都要称赞，这样的话我们佛法就会兴盛啊，就会兴盛，因为每个佛法它都有它的殊胜的地方啊，它都会令我们成就啊，令我们开悟啊，令我们心胸广阔，也令我们悟啊，达到真正的修行的目的，那个成佛的目的，我们也能够将来可以度啊很多的众生啊，使他们啊也能早得解脱。我们通过这次佛集啊，我们也看到了啊，我们自己身上还有很多的不足啊，不足，就是我们有时候啊还有懈怠的地方啊，但虽然是很少啊，但是也说明一个问题，我们啊以后呢还要注意啊，特别是身口意的方面啊，我们更加注意，我们念佛就是要控制我们的身口意啊，让它真正的清净啊，心静啊，也是国土定啊，所以我们必须在平时上啊要严格的控制啊，因为如果我们烦恼起来，我们可以用各种方法来控制，特别是念佛啊，这是非常殊胜，一句佛号念出来啊，马上啊心里生了大欢喜，这样的话我们就有了宝贝啊，我们就有对的方法了。我们应该啊常常的控制我们的身口意，基本上啊都是很好的啊，没有什么额外的啊，在我们历史打起来讲，大家都发现说这是比较殊胜，比较殊胜。因为时间关系，就不多讲了啊。